梁王，再骗王一把吧。 你干嘛？要造反！还有造啊，梁啊！梁王，梁王，搞这些武士穿的，他不然哈？要不然呢？你的抢的哦。哎呀，不是玩起啦！咱的话就换我做你男朋友了。你留着这个头就是想造反？天龙跳舞，造反！翻后这回跳舞。 不过让你做回来，小白有点，万岁！李先生，睡觉起来，台湾就不一样了。最后一次机会，你不要再住在这里。 不想知道为什么。没飞走，看着我。原来我们都变了。我们都在自头苦吃。改天大家约出来吃个饭聊聊天就好了。我们三个一起吗？却被生活困。 大家像尽量在一起，不是很好吗？友谊长存。